霍金言，我来借个吹风机。你自己拿吧。还没看够。嗯，走了。你怎么能一直盯着看呢？一点都不矜持。拜托，你们两个都结婚了，还那么矜持干什么？霍金言要知道你满脑子都在想这些，你不得把人吓跑啊？跑？他能跑出我的手掌心吗？你吹风机没拿？当时应该很疼吧？我不记得了。我觉得这个裙摆再加长，你看，像这样。你觉得呢？嗯，你还别说，确实好一点。